中秋节快到了，市长魏家贤特别探视弱势家庭，也送上了应景中秋月饼还有生活物资，希望借由满满爱心，让这些弱势家庭可以感受到过节气氛以及来自社会关怀的温暖。花莲市长魏家贤协同社劳科长萧子卫，在中秋节前夕前往祖安里探视低收入户家庭，并且带了一盒月饼及生活物资，要送给黄姓妇人以及他的家人。谢谢，市长很有心呢。没有啦，来看看。生活物资包括白米、沙拉油、燕麦、饼干及泡面等等，这些全都是来自善心团体及宗教团体的捐赠，透过施工所社福公益整合平台的管道，在年节之前，让扬善送暖的精神可以传达给每个人及每个家庭。那在中秋节前夕，那我们一样按照往例，那花莲市公所也持续在关怀每一位我们需要关怀的家庭。那除了独居的长辈跟我们弱势的一个家庭，那还有我们也是在里内也是拜托我们里干事跟里长，那帮我们了解是不是还有需要帮助的一个家庭。那在这一次里面，我们也是特别的向公益单位来购买一些公益的月饼，那来致赠给我们一些弱势的关怀户，那我们也准备了一些物资，那希望说在过年过节前夕都能够关怀到每一位需要关怀的朋友们。那未来花莲市公所会持续的来关怀每一位需要关怀的朋友们。那在此也要祝福我们所有好朋友们，在中秋佳节月圆人团圆，每一个人都能够平安快乐。市长魏家贤也呼吁乡亲，生活周遭如果有发现因为突发事故而导致生活陷入困境的人，可以向当地里长或里干事反映，大家一起协力帮助他们暂渡难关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